感谢主所咱台语堂做兄弟姊妹有美好的歌喉，会当常常通过咱诗班所练习的，在主理的当中，咱甲所有咱的上帝应当得到荣光，通过诗歌来学老称赞伊的圣尊名。嘛，感谢主，咱台语堂今年开始每3个月拄着第5礼拜阵，咱会当有安尼的圣乐的即个崇拜。通过搁较侪条的诗歌来学老听咱的上帝，互伊会当得到伊对咱的意爱。咱念伊第3堂咱的诗班头一届虽然拜六也嘛捌去过，但是咱伫礼拜日也毋捌代表台语堂献诗。虽然毋是非常的正式咧奉献课当中，但是咱搁过几工明年咱就有安尼的即个服侍的即个恩典。伫大堂，咱明年有搁较侪的献诗来荣光咱上帝的伊的圣尊名。咱今日是咱今年上尾一个礼拜日，搁过几工今年就要结束，感谢主伊的恩典，对年头甲年尾拢看顾保守着咱众兄弟姊妹。虽然无一定每一工拢平安，嘛无一定每一工拢喜乐，总是主引带咱、保守咱到如今。咱过2工应该是拜日嘛，咱的教会有年终的即个祈祷会，小叔兄弟姊妹有时间会当来，咱会当来孝念主对咱的恩典。如果你体力也好，困有饱，佫会当继续咱有跨年今年上尾日上尾时，佫明年的头一时要献给上帝，咱会当来，甲咱兄弟姊妹共同来做一个即个跨年的崇拜来守主，互咱为咱设立的主餐来领受第一份的即个主餐兄弟姊妹如果愿意拜日爱困到饱，你是困到饱，毋是只有体力来参加。即使无要紧咱会当通过电视电脑迄个影像直播，咱会当来参与今日我拄仔讲是今年上尾一个礼拜，咱每一年总是咧即个圣诞节尤其12月阵，咱拢欢喜庆祝圣诞咱常常每一年拢有听到耶稣降生的一寡故事咱过去几日咱教会嘛真侪活动总是咱每一年过圣诞节的时阵，我毋知兄弟妹，当咱已经甲圣诞安尼结束，是毋是真忝休几工还是去病院可能爱吊电梯，我毋知有人到即种程度无啦总是每一年安尼庆祝圣诞，咱今年嘛安尼庆祝，尤其咱已经安尼过几日啦今日已经12月29咱今日通过今日的主日即个讲台，咱拄仔所读过即段经文，咱来思想当年头一阵人听到福音以后，因的反应甲因的作为是啥物？因迄第一批的福音的见证人，即阵各样的人，咱今日通过2000多年以后，今日的讲台，咱搁来思想即段经文。那么，望兄弟姊妹，咱台语堂的兄弟姊妹，咱活伫这21世纪，有人讲即摆已经到即个 AI 世纪我怎啊做囡仔的时阵讲咱即摆经过即个工业革命，即摆已经工业社会，较早台湾是农村社会工业社会变成商业社会。后来讲啥物这电脑较早电脑一台偌大台的，即摆电脑变这数台细台，即摆变手机即摆应该变到 AI 但是咱的福音经过这2000多年，台湾是讲这个世界这100年遮尔大的变化，福音到底咱是安怎坚持？是这福音有人讲这是足旧的、足老的，几千年前的故事应该放边仔去单调是这福音有一条歌叫几千年以来千年无变的道理，就是耶稣听咱世间人。咱圣诞节就是庆祝这个，就是要讲这福音，互无明白的人来明白、来领受来得到。但我拄仔讲，总是
当年有迄第一批的即个见证人，到即马21世纪，毋知是第几批啊？有即款的共款的人，敢若我顶摆讲，咱12月咱要去即个家己进前我所讲的，兄弟姊妹，咱敢若咧走即个接棒赛跑的选手共款，一棒接一棒，如果无人接，无人传，即个福音，到即马可能早就已经无去啊。所以因为咱念咪嘛搁要去大堂所以今日会讲台这信息尽量较少的，11点之前爱刷，甚至50分来刷咱今日种啊经文，我拄仔讲，咱的思想即阵各样的人，为虾米？因是头一批听到这福音的人呢？咱看这个周报，这个经文。讲迄地区有一寡各样的人伫野外，每时轮流伫顾因的羊群。即群人因是各样的人呢。各种行业的人，还是讲有人住喺野外嘛，住喺城内，住喺厝内，还是住喺厝外。不管是安怎，总是迄个所在有真侪人。为什么独伫耶稣降生迄一暝？天使会出现，甲即阵各样的人讲即个大好的消息，咱捌想过无？为什么会竞选即阵各样的人？毋是竞选别人任何人。所以咱今日要通过即阵各样的人来思想，因为什么是头一批听到福音的人？如果因会听到福音，因的反应毋是咱圣经所记载安尼，我相信上帝袂竞选因啦。但是上帝竞选到底有啥物款的原因？我想今日用几个方面甲大家来分享第一，咱拄仔经文有讲到有记载讲，因听到即个消息进前，因有看到上帝的阳光天使出现，因是非常的惊吓，非常的惊吓。但是咱通过这段经文，咱的思想。因惊吓的同时，我拄仔讲，耶稣为什么竞选因？因听了什么款的反应？第一，我讲这是上帝伊优美的卡斯甲安排。因为安怎讲？因为咱知影圣殿每一天爱早起暗暝献2只无瑕疵的羊羔。互上帝，每一天爱2只羊但是问题来羊咧因较早因迄个当时的观念传统内底，城市内底耶路撒冷内底是袂使有一款羊安尼撞来撞去，叫来叫去，咩拢袂使过当放羊屎嘛袂使羊屎啥物形你敢知？敢若咖啡豆对无？较乌一点尔啦毋捌讲羊的人毋知影讲羊的囡仔知影因为羊袂当伫耶路撒冷，佮每一工都爱有2只羊献祭互上帝，安尼要安怎处理？佮再因一年有3大节期当中羊佮必须规定讲爱30天内吹着袂使安尼活足超过时间的所以就必须咧地理时间方面会当来供应。每一天爱有2只，尤其节期需要搁较济一寡百姓要献互上帝，要献羊的时阵，要安怎会找着呢？所以呢，这个羊就必须爱真正伫地理上、时间上会当应付所以呢，你献祭当中你这个圣殿当中，你做遮个代志的一寡祭司因呢，拢有家己的羊的供应啦敢若即话讲，拢有供应商就对啦但是就是讲，因这祭司因家己有家己的羊群，羊群要放在倒？当然，你在耶路撒冷附近找一个会当放羊的所在上近的上近的是啥物所在？就是你耶路撒冷遮所写的伯利恒迄个所在，真适合放羊嘛真近所以呢。就你伯利恒就有一寡人伫遐咧顾羊
所以只要有记载讲留一寡各样的人，各样的人我讲，为什么上帝伊上头甲即个代志，甲各样的人讲呢？咱若读即个约翰福音第1章29节，当施洗约翰咧，即个什么河？迄条河叫啥？说形容讲袂出来。约旦河啊！你为人施洗的时阵啊，伊看到耶稣安怎讲？伊讲啊，看啊，上帝羔羊，除去世人罪孽的，就是这位耶稣基督。耶稣基督将来成做世间人牺牲的迄只羊啊！但是耶稣还未成全伊的救恩进程罪人咱人拢有罪啊！要献祭的时阵，就是通过咱国语叫做代罪羔羊的迄只羊啊，替咱死，咱毋是家己死所以呢，耶稣要降生的时阵，即个大好福音，甲即个为献祭羔羊的即群人，甲因讲。这是毋是上帝真奇妙的安排甲卡斯呢？不只是安尼啊，第二啊，因为即场羔羊的人，伫古早，伫旧约的时代，羔羊的人啊，生活算袂歹。咱敢知影有一个旧约的先知，伊的原来伊的职业就是羔羊啊，你敢知影倒一位？阿摩斯。但是到新约啊。羔羊啊，即个行业啊，所互人看袂起。为什么？因为以色列亡国以后，因个后来呢，因虽然被掳啦被掠伫巴比伦，转到耶路撒冷去恢复因圣殿的时阵，因非常较无上帝的话，因要持守即个律法，所以呢，因就有即个律法的主义额头，个拉比的即个精神非常的重视。就是讲，以色列人、犹太人必须爱遵守律法，其中一点就是咧安息日的时阵，必须拢爱去会堂来去做礼拜。你若讲咱正常上班的人会使讲，咱即摆现代人拜五上班，拜了迄礼拜休过当来做礼拜。但是即摆现代人一寡礼拜是爱上班的，要安怎？感谢主，咱还堂有拜六暗时同总拜，是讲你是无法度礼拜时下暗可会使。但是较早毋是安尼，较早是讲拜六因就爱守安息日。你也无法度，因为工课关系呢，无法度守安息日的一个人哇，因咧拉比啊！就甲遮个人讲，安尼你犯了律法，无遵守律法，你是罪人。所以呢，各样的人规年烫天，莫讲规年烫天啊，几啊个月可能你外口安尼你工过无法度逐工转去嘛，拜六礼拜羊嘛爱顾啊，所以呢，因就无法度遵守去会堂呢，遵守即个律法的要求，做礼拜，所以变成互人看袂起的一个行业。所以犹太人因若讲找头路真正是找无上尾才会讲考虑讲无来顾羊要大部分人是绝对无爱做顾羊这个工作，因为互人看袂起，互人看做是犯了律法的罪。所以呢，耶稣降生迄一暝，天使甲因遮个人讲，就是上帝安怎，伊真欢喜甲送养的人认同。当然，上帝毋是讲干那对遮送养的人，咱知影讲啊，耶稣的降生的故事当中，佫有另外一群人千里迢迢来，摕黄金，佫摕啥？没药，佫摕啥？泥香，要献落耶稣。即群人是有学问的，对毋对？可能嘛感觉嘛真有钱嘛，无听到咧吼。但是我拄仔讲，今日路加福音遮记载，耶稣降生的时阵。即群各样的人听到，就是咱的主是眷顾，无论你什款身份地位，特别是卑微的人，上帝伊是看顾的。第三，我拄仔讲，即个各样的人，咱想看觅，各样的人，如果你是羊仔头家，你要找人帮你顾羊仔，你会找什么款人？有负责任嘛，无负责任的人，当然是有负责任的较好嘛，有忠心啊，无忠心的人较好，当然是忠心的较好嘛。
是老些较好，是无老些较好？当然是老些较好啊，中岁好啊，是无中岁较好？这拢免问啦，大家拢知啦。做头家一定爱经安怎？袂使经到一个硬硬的对吧？经竞赛、经新妇嘛，共款啊。哦，所以顾养的人，即阵人，尤其我拄仔讲，伊啊当年定定伫外口咧做事，一定爱吼生活简单的，袂使讲我逐工啊来拍哩吼，啊这出门爱踅倒吼，啊伊无法度食一罐头路。所以我拄仔讲，安尼形容就是讲，顾养的人，检查甲咱亲像咱台湾，较早拄讲农业社会啊，一寡农夫啦。做事人啊，拢是安怎？足中和、足老实的，敢毋是？有当时拢互骗着无？哦，啊早台湾拍迄个台湾电影，你有看过无？迄个有时间去看嘛，你就知。但是到咱即摆现代人，逐个吼，敢若亚历秘书所讲的，咱人的内心哦，实在是真诡诈。但是我讲供养的人，因必须爱我拄讲单纯哦，过一寡简单的生活啊，无啥物欲求吼，啊，都安尼真正是中和个了实啦。安尼甲好啊，把羊啊顾好，哦，龙来的时阵爱甲赶走，吼，啊熊来的嘛爱甲赶走，吼，啊贼仔要来的时阵哦，爱甲吼赶走等等。所以我拄仔讲，即阵顾羊的人，耶稣要降生的时阵，上帝拣选因有即三方面的一个吼原因。虽望因安尼听了真惊吓，真惊吓。但是呢，天使甲因讲啊，毋免惊，毋免惊，吼，毋免惊，因为伊要甲伊讲的是一个大好的消息，哦，咱路加福音嘛，后壁哦，耶稣嘛曾经甲一个管会堂的一个人叫做雅鲁啊，甲伊讲啊，讲伊的查某囝要死，讲啊，你免惊，只爱相信就好，哦，所以。遮下顾养的人虽然是惊吓，但是天使甲因讲啊，你免惊，即甲恁讲的是好消息，应该是欢喜快乐甲对啊，吼！伊甲因讲啊，有两个记号，耶稣降生咧即一暝啊，你去找，你去看。一个记号就是讲啊，婴仔啊包布；第二个记号，这婴仔呢啊生咧马槽内底。即两项记号其实头一项，即个记号嘛无啥物特殊啊。哦，在做做爸母的吼，你婴仔要出世进前啊，早就甲衫拢准备好啊，敢毋是？吼，一出世的时阵，紧来包起安尼哦，啊，搁安尼较迄个更咧保温箱，敢毋是？所以每一个囡仔吼出世拢是光溜溜嘛吼，一定爱穿衫哦，包布就是敢若穿衫共款，无啥物稀奇啦吼。但是如果这是即个万王的王、万军的军啊、万主的主啊。为咱世间人要带来救恩的救主，要降生，生咧马槽，这毋是奇怪，应该是生咧皇宫，敢毋是？吼，所以呢，这两个记号，第二个记号才是真正的记号。哦，但是无论如何啊，牧羊的即群人啊，如果因听的，敢若听的啊，要信不爱信，啊，要去不爱去，无啥效。但是因听了安怎？因非常的愿意相信。啊，当然要去进前，佫听到哦，这个天使讲的阵啊，突然啊，天军一大阵天军出现啦！哦，你安尼俄罗上帝甲咱拄啊诗班所唱的这三条诗歌共款，啊内容啊，因听到讲，这个安怎荧光啊，才有写，讲啊，荧光吼归伫至关的上帝，伊甲咱讲啊，甲讲讲。爱甲荣光互上帝，所以咱咧服侍啊，服侍咱有当时啊服侍吼，会失去咱服侍真正的态度，甲咱的思想，用三句话甲大家互相勉励，如果咱咧服侍的时阵，应该咱的重点是要荣光咱的上帝，毋是荣光咱家己，毋是荣光咱这个团体。第二点呢，咱来咧服侍的时阵呢，如果有功劳啊。应该互咱的同工兄弟姊妹，毋是咱家己。第三，如果安尼你服侍的时候有快乐啊、喜乐啊，这喜乐留咱家己真好，但是莫甲别人分享。当然，当时啊，你服侍的时阵是爱讲啊，受伤中剑嘛，老岁啊送病院叫伊去照啊，咱嘛爱甲咱兄弟姊妹分享、带祷、彼此坚固。所以今日讲啊，荣光归于上帝。
但是毋是干那安尼呢？哦，天使讲啊，平安上帝要赐予咱。这个咱是上帝伊所喜爱的人，啊，啥人是上帝所喜爱的人？耶稣开始传道的时阵，讲到一句话，讲天国近了，恁着爱安怎？悔改，信福音。所以信福音是讲啊，耶稣啊，互我平安喜乐，安尼我就相信，安尼真好啊。你无通过这个悔改认罪，这个信仰有当时啊，咱行了袂坚定，信了嘛无正确。所以这个平安要真正得到完完全全、真真正正，上帝要互咱的平安，咱必须要先通过悔改认罪，靠着耶稣基督这只为咱牺牲的羔羊，咱会当成做义人。所以呢，因这个羊啊，顾羊的人听了呢，哦，因更爱有上帝啊，上帝要赐予咱平安啊。所以因就采取行动，天使间讲的讲，照着主所指示的呢，因就去找耶稣，有找到无找到？当然是找到啊。所以呢，找到以后啊，因的反应是啥物？因的反应就传出去，把这代志讲出去，才讲安怎？就报互人知，就报互人知。这是顾羊的人，我都讲因遮的人有土地啊，无土地。哦，有看到啥就讲啥对无？吼，有听到啥去甲人讲啥，袂对无？因遮的人有经历到啊，有经历到啊。但是呢，咱今日最后啊，因为这一点我讲要煞啦吼。最后咱讲，这群顾羊的人，这故事当中，佫有两种人。第二就是玛利亚耶稣的老母，第三就是伊讲出去听到其他的人。那听到其他的人是安怎？我先讲玛利亚听到伊放在心中啊，放在心内啊，不时在想啊，因为早伊圣神该讲的时阵啊，伊就知影这件代志啊，真正后来耶稣出世，安尼经过10个月怀胎当中，伊一直伫思想这件代志。搁顾羊的人，我拄仔讲博士嘛来安尼时阵，哇！我这个囡仔敢真正是将来世间人的救主吗？伊爱一直想这件代志，伊无去讲啥物代志，伊放在心内一直想。我讲，这个故事当中有3种人的反应。第一种人，我拄仔讲顾羊的人；第二种人是玛利亚；第三种人是顾羊的人讲出听到迄群人，迄群人圣经是安怎讲？哇，因听到佫感觉真奇怪。代表因有相信无相信，真奇怪哦！哪会遮奇怪咧？奇怪代表因无相信，因嘛无讲啊拒绝，总是心内啊讲，这奇奇怪怪咧吼。这物件好食无爱食，歹食了感觉无啥好食，你嘛该奇怪袂记来食对无？你若感觉好食，你就来食落去。但是食进前你毋知好食歹食，总是咱人的认知，有人是正确，有人是无正确。所以今日这个故事甲咱讲，牧羊的人，因就安尼传出去，代表因是敢若因的反应就是敢若宣告式的，去甲人讲出这个好消息给别人听。所以我讲今日咱通过这段经文，咱来思想当年的这群顾羊的人，为什么国语叫做会确评中选，和上帝该竞选？跟验中讲，我要先甲即个头一项好消息甲恁讲。敢若讲吼，我拄仔讲咧，即个走接力赛跑共款。教练会讲吼，第一棒什么人爱走骹，第二棒是啥人，第三棒是啥人，第四棒是啥人。因为教练知影第一棒是排啥物人较好。拍棒球嘛共款，吼，第一棒、第二棒、第三棒安怎排，迄拢有一个真吼。基卡的这个关键，哦，你若要赢球吼，一定爱安尼；要比赛要得名，一定爱安尼。所以我拄仔讲，第一棒的人有重要无重要？如果这个福音讲出去，天使甲某咪人讲，迄人听，也是讲伊根本拢一直咧困，也无精神，阴光甲咧阴光咧，有人咧困甲吼，拄大声弹雷吼，哦，会休嘛拢毋知影对毋对？毋知影通去走，后来撞离火窟内底。所以顾羊的人有警醒也无警醒，有呢，有听到无听到，有反应无反应，
正确无正确，一格也无一格，有呢，对毋对？所以第一步因听到，国叫做其来有自啊，吼，绝对有原因的。啊，一年搁一年，咱有一条现代人的歌，可能大家较无听到，台语歌叫一代搁一代，一代搁一代，一代搁一代，一条歌啦吼。迄条歌咧一直唱讲，世间人就一代搁一代，一代过去，长江后浪推前浪，一代过去搁一代安尼。福音已经2000多年啊！我拄仔讲福音也拄仔讲无人接棒，一帮搁一帮，一代搁一代安尼传。福音甲咱即摆20世纪，敢有人在座敢有人会听到？你出世你就知影耶稣基督救恩吗？就算讲你是伫基督教的家庭，咱台湾这福音，天主教400年前荷兰人来，咱莫讲西班牙人，咱莫讲吼，100多年前英国、加拿大人来，嘛已经头一代的人嘛已经第5、6代啊，敢毋是？在座敢有即款的家庭？但是有一个教会的俗语讲吼，1代兴，2代明，3代安怎？4代安怎？5代安怎？即福音吼，基督教毋是讲吼，基督教讲一句话吼，无子孙，毋是讲歹哦吼，有囝无孙啦，你敢知意思？即个信仰是咱家己爱去亲自去经历，咱嘛必须爱回应去传，若无吼，咱福音吼早就断去啊，就无去啊。吼，虽然即马到21世纪，但是到22世纪的时阵，敢阁有基督教，看恁在座啊。我早还袂真正信仰，拄啊初信仰的时候，迄站啊坎站啊，吼，有一个人讲啊，即个基督教已经过去啊，吼，双鱼座已经过去啊，即摆进到水瓶座啊，因为迄阵啊叫做新世纪运动兴起，捌听过无？敢毋知影迄曾经几啊日，应该有20、30年前有安尼即款的讲法，讲啊基督教已经过时代啊啦。个人咧信耶稣，即个无对着时代咧流行，新兴宗教兴起啊。但是即个信仰，兄弟姊妹，你敢有感觉即个信仰是无论是经过几千年，只要有人类的存在，即个信仰来内涵的即个救恩，是每一个人拢有需要的。如果是安尼的时阵，未来的人、后来的人，要安怎会当佫继续听到即个福音，就是爱有共款亲像即阵讲样的人，甲听到即个福音好消息安怎去甲人讲，去传出去。若无时阵，免讲啥物，吼，即个福音渐渐就会失无。所以咱今日要结束，咱台语堂兄弟姊妹。要传福音，毋是讲敲锣打鼓啦，吼，可能讲啊，咱迄阵啊，大陆真侪人来台湾去坎站吼，民国40多年的时阵，教会真复兴呢吼，啊复兴听讲啦，我迄阵还未出世啦，听讲吼人讲吼安那，锣摕出去安尼锵锵锵吼，啊就大家去教会，是毋是安尼？迄阵啊，敢有经历的是安尼，我毋知影，因为迄阵我未出世啊。但是即马你安尼敲锣打鼓。就会吸引人吗？迄阵也无电视、无收音机，有收音机啦吼。啊，即摆啥物拢足济啊吼！你随时拢会当有啥物影音啦吼，咧资讯爆炸时代，福音要怎互人会当会听牢，好啊去思想，好啊咱来明白。哦，哥罗西书一句话讲啊，我们传扬它，要用诸般的智慧，无论如何，目的就是要安怎？要甲人完完全全。带到耶稣基督面头前来礼拜上帝救恩，所以咱兄弟姊妹，咱台语堂兄弟姊妹，虽然咱无一定讲诚够讲会晓讲，但是咱会晓唱，吼，咱会当用唱的方法，当然毋是干那即条路，咱会当真侪方法，但是上帝互咱台语堂有即款的恩典恩赐，咱会当只要咱愿意，咱会当咧真侪所在为主来传扬福音。啊！我前2天甲咱台语堂今年的一寡事工，安尼特别是安尼，甲亲像各样的人安尼传出去的，做了有6分钟甲7分钟的影片，有人看到啦吼。啊，回头一看讲，咱其实咱也无讲做真侪代志，但是
感谢主呢，今年咱台语堂甲旧年有无共款无？甲主年有无共款无？哦，只要咱活咧，咱明年嘛当阁继续安尼来为主，来传扬福音，会当互甲搁较侪人会当来讲，实在是信耶稣真正好，拜一、拜二、拜三、拜四、拜五、拜六，规个礼拜，每一工享受咧上帝的完全的平安内底，咱就已经得到了吗？咱有甲人分享了吗？咱三个阿头来祈祷。主安感谢你，互阮台语堂的兄弟姊妹，会当经历这一年主你的看顾、保守甲平安。阮来回想主你每一工所带领阮的脚迹，充满了你的恩典、你的恩惠，阮的心就充满对主你的感恩。感谢主，互阮有这款的美好的信仰。会当来日日倚靠你，时时倚靠你。愿主你圣手继续引带，互阮会当经过这一年最后这几工的平安，会当有你的应允甲赏赐，会当进入未来新的一年2025年。愿主互阮会当咧主你所想赐互阮的这个主的教会，伫台语堂当中。阮众兄弟姊妹会当常常奉你的名设立你的宝座的这个所在，接受阮对你的敬拜甲学乐。愿主你使用阮念咪台语堂的诗班，也要咧大堂有奉献客的献诗当中，共款愿主你使用，会当来荣光主你的圣名。安尼感恩恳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